去吃饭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新闻 Now News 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章鱼。穿这样就穿这样，没有啦，没这么夸张。因为我觉得第一印象是蛮重要的，所以形象很重要。就是一些，因为只有我一个女生嘛，所以就是还是要会打扮一些。对啊，把自己打扮好，然后形象 OK， 再来表现自己的专业，这样会比较容易成功。我有在喝那个青木瓜四物饮，对，每天喝那个，虽然不知道有没有效，就是一直喝。对啊，也没有停过，所以也不知道，就是没喝那个到底是有没有变小还是什么的。对啊，这是我个人的习惯啦。对，然后还有每天洗完澡会擦乳液，按摩一下，很会撒娇，技术不错，配合度高。对，有什么就是比较偏百依百顺那一种。老公，肚子饿了，出去吃饭咯。其实我不喜欢太瘦的耶，然后我其实比较喜欢小眼睛，像林俊杰那一款的，要有担当啦，不要说就是还要一直花女人的钱。当然，主动追求的过程中，一定是要他花钱嘛。那之后还要再继续观察，因为毕竟追求只是一时嘛。那过一段时间你还是这样子吗？就不知道。对啊。其实还好啦，我的标准是172以上就好了。然后帅的话顺眼就好。那时候是有在看那个什么《我爱黑社会》那种，就是小时候都会看那种选秀节目，漂亮妹妹那种，就会很希望自己可以能够穿那个制服，然后可以在所有人面前可以展示一下自己的歌声，因为这也是我的兴趣。对啊，然后也喜欢跳舞之类的。我那时候年纪真的太小，我那个时候好像我13岁的时候，我记得他节目是说14岁你要满14岁才可以去甄选。然后我13岁的时候，我就打电话问他说：“请问那个证件是要看虚岁还是实岁？”然后我想说虚岁，我就虚岁是14岁嘛，14岁好像可以，应该可以吧？结果他说没办法，要那个证件上10岁。对啊，所以差1岁。对啊，那时候就很想要有一个当明星的那种美梦。对啊，不过当然还是会被爸妈阻止一下。对啊，这么小。你是魔鬼中的天使，所以送我心碎的方式是让我笑到最后1秒为止，才发现自己胸口插了一把刀子。你是魔鬼中的天使，让恨变成太俗气的事，从眼里流下谢谢2个字，尽管叫我疯子，不准叫我傻子。腰吧。第一眼看男生哪里？眼睛。最喜欢的食物？乳酪蛋糕。身高体重3围？1604322D2234。星座血型生肖？处女座 O 型。老鼠。最想跟哪个艺人合作？薛之谦。最近发生一件开心的事情。成功卖车。压力大的时候怎么舒压？唱歌跳舞。觉得自己最像哪个艺人？泫雅吧。模仿一种动物。喵。你有话想说却苦无发声的管道吗？你对事情有不同的见解却无人倾诉吗？年轻学子们站出来说出你们的想法，让我们听听年轻人的心声。闹变风下强力征求学生辨识，只要你敢说，我们就敢要。赶紧拍摄影片，然后发送到我们以下的信箱，就会有专人跟你联系。还有，别忘了订阅我们闹变风向的 YT 频道，按赞，开启小铃铛，就不会错过我们精彩的辩论哦。各位朋友，闹变风向，敢嘴就来辩。